加坡共和国。那么有很多人说，台湾已经有选总统，台湾有有宪法，然后呢，台湾有军队，所以呢，台湾已经是一个国家。这一点基本上从新加坡历史上来看，是有问题，因为呢，新加坡自己选出独立代表新加坡的领袖是在1959年，是在1959年，当时呢，他是作为英国殖民地下面的一个自治法。但是他已经独立的选出了自己的最高领袖，而且他也有一本叫做 Constitution of Singapore， 他已经有这个东西，但是他不是独立的国家，在1959年诞生。那么李光耀在1959年当选的那个职位叫做 Prime Minister， 就叫总理啦，知道吗？所以现在有人说什么我们跟中国用一个就发了一封信说叫做 Minister， 就代表台湾是国家地位或中华民国国家地位，这个基本上都有报道。这些都是国内行为，也就是说，你没有对外宣誓成为国家，你在国内选出了领袖也好，制定了任何法律也好，基本上那个都是叫做国内行为，跟建立国家是两回事情，所以呢，这个新加坡当时就宣誓建国，然后呢，当时呢做了一个非常重要的规范，就是在新加坡宪法第53条规定谁是新加坡的国民。怎样的人才算是新加坡人？这个是非常重要。因为呢，在历史上来讲，现在的新加坡共和国，并不是在英国统治下的新加坡殖民地的全部。也就是说，在英国统治的时候它曾经经过了多次的变化。最早英国建立海峡殖民地的时候，是包括了现在的新加坡跟这个现在的婆罗洲上的沙巴的一部分。那么后来的新加坡共和国其实就是现在的大概新加坡那个地方，有些在英国殖民时代属于新加坡自治邦管理的地区基本上跟海峡殖民地区现在就分别属于这个是大部分是属于马来西亚，一点点是属于印尼。也就是说，在这种情况之下，很多人说台湾呢现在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实际上来讲，这绝对不代表说。在国际法上来讲，这是一个首先就是说台湾自己没有宣布过独立，第二个就是说什么叫主权独立的国家？那台湾这块土地到底包括到什么？台湾这块土地上面的人真的都赞成台湾成为主权独立的国家，都是自然而然是这个国家的国民吗？这些东西都不能够自然而然的画等号，大家知道吗？也就是说，殖民地宣布独立，那么是不是原来的这块殖民地所有的地方都要变成新国家？还是有一部分不是新国家，还是这里面所有的人都自然而然就直接过渡为新国家的国民，这都是不一定的这都是不一定的。所以呢，新加坡宪法当时第53条就特别规定，就是说什么叫做新加坡国民这个是要有确定。然后新加坡建国之后，国民有办理注册，大家知道吗？就是当时住在新加坡这块地方的人要大家去注册，大家知道吗？就要去注册不是自然而然你住在这里就是别人新加坡共和国。如果你没有去帮你注册的话，那么很抱歉，你就不是了，大家知道吗？所以这个是很清楚的一个道理。那么这一点中华民国对这个地方长期是非常模糊的，就是说这个领土的范围也好是不是有这个国民的身份原则大部分都不是很清楚。所以到底什么人叫做中华民国国民？这个在中华民国宪法里面并没有规定，大家知道吗？那么现在中华民国国民到底包括到哪些人？这个也没有规定，大家知道吗？所以呢，在1996年之后当时的政府曾经做过一件事情，就是说，打算要研究一个案子，叫做《中华民国国家地位正常化方案》，就是说，到底怎样的人叫做中华民国的国民？对于中国大陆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统治的地区，我们到底要把它如何定位？那你的人算不算是中华民国国民？这个都要搞清楚。不然的话呢，就会有许多严重的问题。比如说，你这个，譬如说《陆海空军刑法》里面，对于这个泄露军机什么，就是说你现在如果泄露军机给中华民国的敌国的人是判得非常重。可是现在说中国大陆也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算不算中华民国的敌国？这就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大家知道吗？所以最后的结果，也就是说，你今天大家就某某案件吵得非常热烈，其实最后结果可能依据法律来讲，那些不见得可以依据我们认为的法律去处罚，因为
自己的国家定位是什么？是有直接的关联。啊，所以呢，这一点来讲，其实很多人都觉得忽略，或者是觉得不太重要。但是实际上对一个现代国家来讲，这是非常重要。就是说，到底呢，你的国名是什么？啊，范围是哪里？那么独立了之后呢，宣布独立之后，原先住在这块土地上的人，就自然而然的就变成新国家的国民了。啊，这个都不一定的。然后呢，新国家的范围就一定包括旧有殖民地的全部范围。啊，这些都必须要经过正式的程序才能够出来说。所以呢，今天我在脸书上就是有一位先生就说啊，他说啊，任何人呢，只要什么啊认同台湾，啊认为自己是台湾的一份子，他就是台湾人。啊，基本上来讲，就是把台湾这个定义变成是地理名词还是国家名词哦，就没有那么清楚。因为呢，第一个，如果说台湾是一个国家的话，你认同也好，或者是啊这个支持也好，其实都当然成为这个国家的。这个国籍的取得是有一定的程序。那么同样的，你作为一个国家的国民，你不一定要认同这个国家，啊，你只要在法律上不叛国就可以了。啊，像这就我为什么要认同这个国家？为什么要爱这个国家？不一定的。啊，你只要不违反法律，不做危害国家的事情，一般国家都允许，你不要爱国没有关系。啊，所以呢，啊，像这种东西就是台湾长期来就是说，台湾到底是什么？啊，这到底是地理名词还是国家名词？它的范围到底包括哪里？好，这个其实都是在打迷糊仗。好，那这个新加坡在当时哦，它在独立的时候就很确定哦，什么叫新加坡人？啊，新加坡宪法的规定。然后呢，这个新加坡跟其他国家的疆界范围，啊，这个也划定。啊，所以后来就爆发了跟马来西亚成立，就是说有一个岛屿啊，在新马中间。啊，那么当时呢，这个新加坡在这边我的，啊，跟这个，然后马来西亚说那个岛屿他们。好，于是呢，双方后来到国际法庭打官司。好，那前几年宣判，好，宣判是判给什么？那就是你领土主权一定要跟人家划分清楚，不然的话，你拿什么去跟人家打官司？你凭什么说这是你的？好，这就是一个非常大的问题。那么，啊，这一点就是说，新加坡现在就很确定，什么叫新加坡？历史上新加坡是个地理名词，现在新加坡是个国家名词。所以什么叫新加坡人？新加坡人就是有新加坡国籍的叫新加坡人。那么怎样取得新加坡国籍？新加坡的宪法的规定，啊，相关法律的规定，啊，这个就不能够打迷糊仗，啊，这个对他们来讲是非常非常重要，特别是在现在有很多人移民到那边去的情况下。那么第二个是发展外交，新加坡独立了之后，啊，这个李光耀啊生前出访各国800多次，他来台湾有记录的超过将近25次，然后呢，这个去中国大陆呢是24次。然后呢，韩国去过6次，反正就是拼命跑就对了。啊，他就是认为说这个基本上来讲，他作为新加坡的领袖，他认为说元首外交、领袖外交都是一个最好的途径。所以呢，后来呢，他在1965年的时候，他就是总理。当时他来到台湾，当时他就发现到就是说当时中华民国总统是谁？1965年的中华民国总统。蒋中正总统，那蒋中正总统基本上就不太出访，但是呢，他还会派这个行政院长或者是蒋经国先生，蒋经国先生还不是行政，他是副院，然后派这个去出访。但是呢，到了蒋经国继任总统，蒋经国接任总统是哪一年大家知道吗？是1978年。1978年的时候，台湾其实就是中华民国还跟沙特阿拉伯，还跟南非，还跟韩国。有邦交拉交，可是呢，他就发现了蒋经国是总统从来不去他从不去任何地方，他从来不去任何地方。后来大家就认为说这个应该是个负面的习惯，但他当时讲，就是说台湾说在我们还跟这些国家有邦交的时候，其实我们就不太会透过这种出访的方式去发展我们的这个国家。后来到李登辉的时代呢，李登辉才意识到说这很重要，所以李登辉就开始。国家领导人的出访，那这个到陈水扁时代也是，到现在马英九时代也还算不错。那么，但是在台湾过去有国际地位的时候，其实反而领导人是少出访，这个很多人觉得很奇怪。那么，所以呢，这个他就积极发展外交。那么第二个就是说，他积极参与这个区域组织的创设跟活动。新加坡在建国了之后，他除了加入联合国之外，
他立刻推动呢，成立了一个重要的区域组织，叫做东南亚国家协会，就是ASEAN，现在的东协，他是创始会员国之一。当时他就跟这个印尼、泰国、马来西亚，这个菲律宾，加上新加坡5个国家一起组织了东南亚国家协会。那为什么要组织东南亚国家协会？因为新加坡意识到就是说，首先呢，你要做一个正常的国家，你最重视的一定是你跟区域间其他国家关系，因为区域间其他国家离你最近，所以最重视的一定是要跟区域间其他国家办关系。所以除了联合国这以外，我们要跟周边的国家，我们要弄一个国际组织。第二个，联合国还有很多其他欧洲非洲美洲的国家，所以换句话说，新加坡作为一个东南亚国家，在联合国里面，它只是100多个国家中的一个，联合国不会特别去 care 新加坡的这个立场跟新加坡的利益，所以我们弄一个区域组织这个对他们新加坡利益来讲，这是比较好，所以呢，他就积极参加创设了一个这个国际组织，就是东南亚国家协会。那么创立了之后，他也是非常的活跃，他并没有因为说他只是一个城市国家，他就不去参加这样的组织。可是呢，中华民国呢，就是在新加坡建国的时候，1965年呢，全世界承认中华民国就是台湾的这个政权的国家超过70个，超过70个。台湾不是从以前到现在就这么微小，就是在外交没有入在1965年那时代的话，中华民国在国际间基本上还是跟美国、加拿大、在亚洲跟日本、韩国、菲律宾就主要国家都还是有外交关系。可是呢，中华民国从来没有想要说我们要去参与区域内的组织，大家知道吗？Never。现在当然是不可能了啦。现在大家就觉得投行我们急着要去。其实，在当时新加坡创立ASEAN的时候，有4个其他国家，其实泰国、菲律宾、马来西亚跟印尼。当时除了印尼之外，其他3国都跟中华民国有外交关系，大家知道吗？换句话说，当时如果你现在台湾就说好了，你现在要成立ASEAN，我们台湾也算是一个东南亚的国家，我们来加入好不好？其实那时候不是没有机会加入的。那现在如果加入的话，你台湾就多了一个国际组织，大家知道吗？因为ASEAN的会员跟联合国是没有直接相关的，你被逐出联合国，不代表你同时要被逐出ASEAN。而且ASEAN基本上里面没有逐出会员国的条款。所以后来在柬埔寨要加入的时候，其实有些国家就反对，因为他们在进去之后就不能退了。越南进去的时候，其实也是分了2边。有些国家是赞成的。越南要进去的时候，基本上马来西亚是赞成的，泰国是反对的。这当然是有他们地缘政治的。可是因为他们知道，一加入之后，你要去把人家开除是很困难的事情。所以当时台湾如果掌握到机会加入ASEAN，那今天一直像这个样子因为那个跟联合国会其实没有联动，你知道吧？不过呢，当然这些都已经角色都已经是像放屁一样，因为时代的原因。可是新加坡他当时就觉得说，这个很重要。所以有区域组织要赶快参加。联合国的相关组织要赶快参加。就算没有自己创，就是发起创设的。那么ASEAN在创设的时候，其实根本也没人理他。东南亚国家当时在国际政治上来讲，并不是特别重要，所以他创设ASEAN的时候，其实大家都不太理他。可是现在来讲，ASEAN已经有10个会员国，而且现在来讲，这个日本、韩国、中国都已经是ASEAN的对话伙伴，它已经是东南亚基本上代表性的国际组织。那基本上这个ASEAN就代表东南亚，代表现在ASEAN现在人口加起来超1亿人，因为现在印尼快3亿人，然后越南、菲律宾各自都快要1亿，所以它也是一个相当具有影响力的国际组织。那么新加坡作为创始会员国，当然就在中间发挥很大的影响力。那么中华民国对于外交长期以来是非常非常保守，而且这个保守是这个在蒋中正总统的时代，其实还比较灵活。蒋中正总统还经常愿意就是说派遣这个大家去外访其他的国家，或者是接见这个其他国家的领袖，比如说这个美国的艾森豪总统，日本的佐藤首相，韩国的总统朴正熙，然后约旦国王、泰国国王，所以反正就是周边这些国家领袖经常到台湾来。那么这个基本上来讲，我们都尽量的，就是基本上都是盛大的接待，对不对？可是而且当时蒋中正认为外交还是比较重要，所以呢，任用了一些比较相对来讲在国际间比较知名的人物，就是
说像叶公超先生，这些人物来担任中华民国外交部。可是到了蒋经国总统时代，中华民国外交就整个保守起来了。蒋经国总统时代任用外交部长任期最长就是朱辅总前，那是个非常保守的人。沈昌那前是个非常保守的人物。就是这个是跟大家对他们这两父子的认识是不太一样。就是这个台湾今天的这些社会价值跟所有的观念，其实大部分是蒋经国先生写的。那这个对，尤其是对外交的保守，甚至是外交不用论，很多人觉得外交不能用论，觉得说外交论不重要，跟其他国家之间的来往不重要，加入什么国际组织也不重要，反而是一些这种很奇怪的老鼠会之类的东西，它很重要。这个基本上来讲，这个都不是现代国家应该有的态度。那接下来全球外援，那么李光耀呢，当时觉得英国跟以色列是最值得学习的对象。那么为什么呢？首先呢，因为新加坡整个是受英国的系统，所有的法治整个观念是采取英国的普通法，所以他本来是在英国就有教育，所以他当然建国之初期这些所有的精英不分种族，大家都是接受英国教育，所以他觉得英国要学习是大概没有什么问题。那么第二个，他觉得以色列是一个非常值得学习的对象。那么因为以色列是一个小国国土面积不大，而且种族也很复杂。而且呢，这个历经了几次战争。新加坡建国之后第2年，这个第3年，1967年，以色列爆发了跟中东爆发第3次中东战争。那么这个以色列获得了很大的胜利，所以新加坡李光耀就觉得说这个以色列这个是值得学习。当时呢，他就希望派人到以色列，以色列也很乐意提供新加坡协助。那么以色列为什么要协助新加坡？大声点。因为他也需要靠这个关系来做差不多讲到90%，大家讲的鼓励一下。新加坡建国的时候人口只有260万，到1970年的时候，人口大概也没有超过350万，人口很少。那么当然不可能拿得出什么这个资金来跟以色列从事什么经济合作，采购以色列的商品。那为什么以色列要帮助新加坡？为什么这要帮助新加坡？新加坡里面有犹太人很少为数非常少。那为什么以色列要帮助新加坡？新加坡是要冲吗？可是对以色列来讲，它的战略利益基本不在亚洲。那为什么以色列要援助新加坡呢？因为新加坡虽然很小，可是呢，它是联合国会员。它在许多联合国所有国际组织里面，它都有漂亮。所以换句话说呢，我帮忙新加坡在重要的国际组织里面，对我们国家有什么关键厉害的投票的时候，他就会支持我，大家知道吗？所以呢，你说新加坡一个城市国家，人家为什么鸟它？人家为什么支持它？靠的是什么？靠它是一个独立的地位，它是一个独立的国家，所以它有章程，它在国际组织里面，它有个独立的代表。他就可以去跟别的国家合作，或者是在中国的支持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核心概念。所以一个国家基本上才会所谓的软实力，最重要的软实力就是你的独立地位。你没有那个独立地位，根本人家就不要鸟你了，因为你对他无法帮助新加坡如果在做马来西亚的一部分的时候，人家干嘛理他？那就是新加坡市而已人家干嘛理他？你光要到其他国家去访问，你就是新加坡市的市长，那人家是跟你从事交流，大家知道吗？你是新加坡的总理，虽然新加坡很小，可是你就代表这个国家的一票，你就代表说这个在国际组织里面的这样的地位。所以呢，这个新加坡跟以色列的关系就发展得很密切。但是呢，这个以色列的部分到了新加坡，当时呢，新加坡国内因为离马来西亚很近，马来西亚是穆斯林国家。当时整个穆斯林世界都是站在反对以色列的立场，所以后来新加坡人就以色列人就变通就是说他们是墨西哥人，拿了墨西哥的护照。那么因为新加坡所有的主要官员包括军方，大家都讲英语，所以跟以色列沟通没有任何障碍。
所以大家就念相对可以。那么中华民国呢就不一样了。第一个，中华民国坚持我们自己的独特的制度。中华民国的制度是一个充分结合社会主义的制度。在整个东亚除了这个朝鲜人民主义人民共和国跟越南，然后还有中华人民共和国之外，中华民国非常强调社会主义。就是强调说我们有我们的社会主义制度，我们有我们的特殊的国旗，所以呢是作为中国的一个代表性的政府的存在，这个是我们的基本利益精神。在国际上来讲，所以你不会去加入ASEAN的东西，因为你是作为中国的一个代表性的存在，所以这是我们独特的性，一直到今天也没有完全改变，也没有完全改变，所以说。基本上全世界目前也都从他们对中国的政策来衍生出他们对台湾的东西，跟对台湾的政策。第二个就是我们坚持中华文化，这一点是非常清楚。所以呢，这个在外援上来讲的话，因为新加坡的精英都是英语体系，而且都是会讲英语。那我们这边来讲的话，英语是外国语，所以呢，原则上我们强调是中华文化。那么在跟许多国家接轨或者是相处的时候，相同的也比较少，所以这是我们最大的不同。那么对美国的态度，这也是两个国家差异是蛮大的。李光耀呢，虽然他会讲很流利的英语，因为实际上来讲他就是受英国教育，然后呢他也经常去访问美国，可是他认为新加坡不能太依赖美国，这是非常重要的。那么他认为说，这个新加坡的战略位置其实对美国来讲并不重要。因为新加坡最重要的战略位置就是所谓的它在马六甲海峡的顶端。可是呢，基本上来讲，马六甲海峡周边的国家，就是印尼跟马来西亚，在1960年代都是反共的国家。换句话说呢，马六甲海峡就算被印尼控制，或者是被这个马来西亚控制，对美国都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因为这些国家都不是共产国家，而且都是非常反共的国家。印尼在1965年是极为反共的国家。那么马来西亚在1960年代也是刚刚结束了跟马来亚共产党12年的内战，把马来西亚共产全部打败了。所以换句话说呢，你现在不要一直强调说美国为了要在亚洲反共，在东南亚反共，就一定要支持新加坡人。他认为这个是不可靠。因为其实重点并不是说美国非支持美国在这个地方他也从来没有统治过新加坡，也没有一定的条约义务，所以呢，不能够高估说新加坡在美国或者是其他任何国家的战略价值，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所以独立必须要靠自己来确保，你要靠别人，因为怕说失去你，所以会如何。李光耀就是非常不切实际，所以呢，他更不能期望说美军来协防新加坡，因为新加坡一旦被外敌入侵的时候，新加坡所有的国防的文件不管是公开的还是半公开的，都强调就是说一定要独立作战，绝对不能期待说美军会来援助，因为美军也没有为了新加坡而作战，这是新加坡一开始就认知，而且一直到现在也都是如此，所以呢，但是中华民国就不一样，中华民国长期以来所有的国防计划，在跟美国撤销承认之前，这个因为美国在台湾有驻军，然后有这个美国军事顾问团，当时有个计划叫热城计划。热城计划的概念就是说，一旦台湾本岛台风金马遭到中国大规模的进攻的时候，国军会先起进抵抗，但必要的时候一定还是最后就是在这个一定的时间内，就是要借由美国的介入，美国的协防来这个得到这个最后的胜利。一直到今天来讲，就是说，倘若中共武力反台的话，政府所有的计划跟一切的这个战略的想定都还是假定不了。要说国军抵抗一段时间之后，美国会来支援，也必须要依赖美国的支援，不然的话是基本上是没有办法再持续抵抗下去。这当然呢，这个跟那个新加坡所会面对到的外敌，跟我们所面对的外敌的强弱是不太像的。所以我们也不一定说我们这种想法就是不太务实，因为毕竟中国还是一个蛮强的国家，你不靠美国基本上也不切实际。但是呢，我们是所有的情况下都假定说美国是一定会来支援，这个跟新加坡是很大的所以呢，在李光耀带领新加坡独立之后，他没有跟美国签订任何的防御条约，他说这个不许讲，越南人
当时的越南是南越，泰国也，但是呢，他说这个基本上，不用去签订这样的条约，而且一直到现在来讲也没有共同防御的条约，只有相互军事合作的条款，但是没有防御的条约。但是呢，李光耀呢，反而呢，他就是说基本上来讲，他跟美国发展关系，一定要看我们新加坡能够帮美国做什么事情，这样子也在美国才会真的。因此呢，在1990年，也就是25年前的海湾战争爆发之后，新加坡第一时间就跟美国表示说愿意派兵参战，愿意派兵参战，然后的确也派兵参加多国部队。后来呢，在一系列的反恐战争里面，新加坡都有派军队参战。虽然派出的军队数量并不是很多，但是基本上它是有派军参战。那这样意思就是说，我们一定要在跟美国的关系里面显示说我们跟美国对美国有贡献，而不是期待说美国觉得我们重要，一定要来协防我们。这个是李光耀非常现实的战略观。所以后来在前几年，英国就有个杂志说他说李光耀是当时苏伊士运河以东最像英国人的英国人。因为他的战略观是非常现实。那么本土化，这个是李光耀一个非常重要的政策。也就是说呢，李光耀采取的是全面本土化政策，就是以新加坡的国家认同作为教育主轴，历史跟语文都要以新加坡本地为主。就是说你上历史课就要上新加坡的历史，那么读那个语文的教材原则上以新加坡本地的作家写的文章，还是如果是英国的英校当然是不用，英校就是当然是读这个外国为主。但是呢，总的来看就是以新加坡本土的作家写的文章为主，这个是非常重要。如果说不然的话，基本上这个国家根本无从生存。因为大家如果都没有一个这个国家意识的话，大家认为说所谓新加坡人就是我们这个地方的话，那当然是必须要跟这个地方共存共荣的话，是不可能有办法去维持这个国家的生存。所以呢，但是呢，新加坡其实李光耀承认就是说，新加坡在地理上是马来亚的一部分，也就是说在地理上讲，新加坡是马来亚的一部分。后来独立成国家是因为政治因素，所以呢，没有所谓的新加坡华人，或者是新加坡马来人，或者是新加坡印度人这样，而是说这些人其实大家都是马来人，大家知道吗？因为你这个地方像台北是台湾的一部分一样，所有台北人都是台湾人的概念是一样的。所以基本上讲他只有强调就是这个用，说我们基本上他们强调就是马来。实际上新加坡会被逐出马来西亚的一个最大的原因，就是因为李光耀当时认为说马来西亚就是马来西亚人的马来西亚，他自认为是马来西亚。那么新加坡的所有人也都是马来西亚，可是呢，马来西亚国父认为说马来西亚应该是马来人的马来西亚，所以呢就把李光耀跟他的新加坡就逐出去。那么因为如果新加坡继续作为马来西亚一部分的话，李光耀很可能会当选马来西亚总统。那么基本上这个是东吴不愿意看到的。所以呢，新加坡被逐出的原因是这个。但是新加坡还是承认新加坡在地理上是马来亚的一部分。所以呢，新加坡呢在独立之后，各方面李光耀不去中国化。所以说绝对不能让大家觉得说，这个地方是一个中国的延伸。那么新加坡的开国元勋就是拉尔热乃，他是人民行动党3个创办人之一。第一个是李光耀，第二个是拉尔热乃。然后这个第3个是一个姓许的人，但是我不知道怎么拼因为新加坡的那种拼法跟台湾是不太一样的。那么他在1965年他就确定了，就是说拉尔热乃就宣布就是说一定要消除新加坡的华族的所谓的这个 Chinese-ness， 就是说避免说不要让任何的种族跟邻国认为说新加坡是另一个种族，或者是中国的另一个分部，或者是中国势力的延伸，这个是绝对不行。第二个马来族呢就是原住民，因为新加坡是马来亚的一部分嘛，对不对？那马来族当然就是这个土地上的原住民，所以呢一定要尊重马来族的生存地位。他们是新加坡的原住民，就是第一种。然后呢，在宪法之前呢，各族地位一律平等。然后呢，要让各族都蒙受起义。然后呢，不以种族作为建立政党的标准。
好，在马来西亚的话，马来人的政党叫做乌统，好，就是马来人统一联盟。那么在新加坡华文报纸一般称马来人做乌人，啊，就是巫婆的巫，好，所以新加坡马来西亚最大政党乌统。那么华人组织另外一个政党叫马华工会，就是马来西亚华人工会。那么印度人有马来人国大党，啊，就是在马来西亚原来是以种族来分党，啊，但是比方认为这是不行。啊，所以它基本上所有的政党它都要求不得以种族，啊，平民法就不得以种族作为申请政党的标准。那么后来呢，1989年新加坡政府更强了，就是说所有的这个古屋就是新加坡公营的住宅要采取种族比例来分配，也就是说在新加坡不容许有像台湾的眷村或族语发这样的，不可以有单一种族聚集的情况出现。所以呢，每一栋公寓跟新的社区规定每一栋公寓里面的华族不可以超过87%，每一个社区不可以超过80%，这是它的人口比例。那么马来族呢，基本上不可以超过25%，就是这个每个社区最高额大概就是22%。然后印度人跟其他种族的人也有，就是说这个不能够超过10%，不能超过13%。也就是说，基本上所有的社区大家都要平衡主屋的对等。那么因为主屋基本上来讲是新加坡政府的公地，所以它可以做这样子的限制。而且因为新加坡没有地震，所以它房子可以盖很高，所以基本上它觉得容纳所有的人大概问题不大，所以做了这样子的强制的规定。当然这个也以民主国家标准来讲，这种规定是很奇怪甚至是匪夷所思的因为人民应该有居住的自由。但是李光认为说基本上不可以形成某种种族聚集的区域，这个是绝对不被允许，绝对是不被允许，所以就有制定这样的规定。那么它的宪法里面承认国内有4大族群，新加坡宪法第53条规定，所有在国会的辩论跟讨论应该用马来语、英语、华语跟印度的塔米尔语来进行。然后呢，规定说马来语、华语、淡米尔语跟英语是4种叫做 official language， 但是呢，国家语就是我国正式语言是马来语。为什么新加坡的国家语言规定是马来语？因为我们这地方是马来亚的一部分嘛，你不用马来语很奇怪嘛。这是一个很核心的概念就是说，原则上来讲，国家的语言就比那个土地上的人要有规定。这个是近代国家基本常识。所以呢，新加坡宪法规定说，没有任何人应被禁止使用、教授就是 teaching 跟学习任何语言。然后呢，这个条文也不禁止政府保护或维系其他族群语言权，就说不可以禁说其他语言，不可以禁说其他语言。这个基本上如果任何地方有禁说某种语言的话是违宪。那么中华民国呢就不一样了。中华民国长期以来我们是单一民族跟单一语言制度。在1990年代之前，原则上来讲所有的法律并不特别承认说我们有原住民他们有特殊的语言或者是这个居住的地位，那就是严格来讲就是同化政策。我们的标准语言就是现在我在讲的就是普通话或者是什么北京话那么单一语言制度、单一民族制度，所以原则上来讲，所有的这些官方公文书的记载也是有一种语言。所以在以前大家都知道说，在台湾因为是单一民族单元，所以原住民要怎么来到？改用汉语，你知道就是改用汉语那么所以呢，后来呢，这个在1980年代末期推动的就是还我族语、还我语言的运动后来才通过的法律就是原住民可以改用他们原来的语言所以以前在身份证上格子或者是填资料格子，常常都只有3个字，你知道因为一般的名字大概就是3个字或4个字所以说因为有复姓对不对？用欧阳妮妮弄的，对不对那是复姓，要不然就是这个要不然就2个字的名字，对不对？就是正结但是超过4个字的名字就蛮少。那后来恢复族名之后，就是人的名字就会变得很长就是我们看到就有一些人是他恢复族名之后，他的名字就会变得很长。那么所以后来又通过了一系列法律的修正，就是保障你现在这些填写资料的时候姓名是不受字数限制在过去连这个都要限制，大家知道吗？
所以呢，这个就是这个台湾现在大家都很少去注意到这些事情，所以以前争取言论自由其实包括这些东西都在里面。大家看到左边这个，左边这是什么？大家知道吗？这是韩国的国徽，韩国的国徽。那么这下面4个字是什么？就是用他们国家的语文就是韩文正式称呼他们的国名，就是白韩民国，就这4个字。那么这个是哪个国家国徽？大家知道吗？这是哪个国家国徽？印度哪位同学？掌声鼓励一下。那么这下面这个是坦尼尔语，就是坦尼尔语的Republica India，就是叫他们用就说国徽上面用我国正式官方语言称呼我国，这个是很多国家的制度。那大家可以想，中华民国国徽是什么？有没有这样的做法？那这个第3个这个是意大利国徽，大家知道吗？这下面就是意大利文，这个就是Republic of 意大利文。那这第4个是哪国国徽？是新加坡国徽。大家注意到左边这是什么？为什么狮子？因为新加坡在13世纪的时候被称为是狮城，所以所以说现在新加坡的一个标志是用虎尾狮，大家知道。那么右边这个是一只老虎，为什么是一只老虎？因为老虎是马来人的象征，马来的象征，老虎马来的象征，所以一只狮子跟一只老虎，然后这个下面这个字这是马来文，这是新加坡的正式国，新加坡文，这是他们的正式国。这句话的意思是Majulah Singapura，就是前进吧新加坡这样的意思。这是新加坡的国徽。那么接下来讨论到新加坡的反对力量。那么新加坡允许反对党成立。那么基本上从新加坡自治邦时代一直到现在，新加坡反对党参与政党选举的从来没有少于8个，而且呢，基本上在1970年代的选举，普遍得票都可以超过20%，都可以超过20%。那么最近一次选举，行动党得票率是62%，反对党是30%。其实呢，基本上来讲，这个只是因为他们的选区制度让反对党很难执政，就很难得到多数的席次，没有办法反映他的选票的比例。但是基本上来讲，他是在东南亚来讲的话，他的反对党得票率，如果作为反对党得票率作为民主的指标的话，其实他算是蛮前面的。那么，而且反对党在新加坡社会还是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这个跟我们提到，因为每次选举，反对党都会参选。而且呢，都会提出许多政策去攻击行动党。那么，新加坡对政治反对者是没有死刑，没有死刑，最多是处以监禁。新加坡也没有戒严。这个跟一些地方比较，大家自己判断。自己判断。那么军事的政策这个是一个蛮有趣的东西。第一个李光耀虽然是一个律师出身的人。可是呢，他非常重视军事，他认为说这个是新加坡生存的唯一关键，而且是形成新加坡的国家意识的最有效途径。因为1970年实施征兵法之后，就说所有的人不分种族，全部要到部队当兵，因为所有要规划入籍的新加坡人也都要当兵，只要你符合兵役，所以大家军中呢，大家就是呼同样的口号，然后接受保卫新加坡的训练。他认为说要形成这个国家意识，就从这里开始。那么，所以这个他就开始征兵。当时要征兵的时候，其实各族是以支持反对的态度，因为新加坡从英国殖民地一直到独立为止，都是采取自愿役的制度。因为在新加坡这块土地上是从来没有征过兵，其实在22年都没有征过兵。所以呢，在新加坡独立的时候只有新加坡的军队只有2个营，大概人数只有1600人，而且呢都是自愿来参加，还有很多是马来籍的人，华人的数量是微乎其微。那么李光耀认为说这样是不行，所以呢，李光耀建立了几个制度，第一个是征兵制度。那么他的这个制度是到以色列去取经，就是以色列呢没有维持这个庞大的军官教育体系，所有的军官优秀的军官跟士官都是由优秀的士兵选。李光耀认为说这样子才让大家当兵不会当得很无聊。
不然当兵又混过去就算了。所以优秀士兵可以晋升士官跟军官，平常不维持庞大的军官体系，一方面可以鼓励大家当兵的士气，另外一方面呢，可以不需要维持，就是军人就是变成一个特殊的职业的群体，这个是以色列采取，那李官就说这个制度不错。那么新加坡所有的人一直到现在200个人，就是基本上就是征兵，可是呢，很快就发现其实不需要这么多兵知道吗？就是他的国家资源，所以呢，一部分的人就是会进入新加坡武装部队，就是Singaporean Armed Force， 但是武装部队基本上不需要这么多人，所以其他人就进入民防部队跟警察部队。也就是说，这都由政府决定，也就是说，他不是所有的人都必须把他塞到军队里面，因为他觉得说这样的话，军队其实不需要这么多人，但是去当兵的人他们是没有替代役的，因为他认为替代役是对军队士气最大的打击，所以呢，新加坡不采取替代役，就是所有的人不是编入民防部队、消防部队就是警察部队，而不是接受替代役的训练，这个也是跟以色列像。然后每个人在服完兵役之后，服完兵役之后，兵役是2年，服完兵役之后，接下来退伍的前6个月，有随时征召54天义务的，说14天，说退伍那半年，你随时还可以被抓回来再当2年代兵，是这样的，就说被抓回来再当2年代兵。然后呢，这个基本上到除役之前，每年士兵在40岁之前，每年有随时被抓回来当6天兵的兵，而且他们经常在抓。现在在抓。第二，1989年这个马来西亚跟印尼举行一场大型的军事演习，那新加坡马上提高战备，然后呢，这场大型的军事演习最后就是在新加坡国庆日当天达到演习的最高潮。新加坡在国庆日当天宣布全国动员，不是就是说宣布全国动员，就把那些人全部叫回来。然后呢，在新加坡国庆举行阅兵的时候这个除了武装部队通过那个这个新加坡的市中心之外还特别演练的就是伞兵攻占新加坡市中心的这个一个科目就是准备在备战的概念。那么基本上来讲，新加坡的整个军事的体系就是所有的这种军事的操作这个准则军阶的划分原则上就是全部是英国式。然后呢它的军事概念是采取以色列的制度，就是以色列的重视地面部队，所以新加坡最强势强调是陆军。新加坡并没有，因为它是一个岛国，它就是说它的海军其实是很小，它强调是陆军，强调是陆军，强调是装甲作战，所以新加坡的陆军虽然数量只有5万，它的这个装甲车数量比中华民国陆军还多，那中华民国陆军的数量是新加坡的，现在是大概4倍左右，所以它是把这种以色列的这种强调机动作战、装甲作战的观念全盘引入而且呢，尽可能的分散武器采购来源。你光要当时就第一条的宗旨说，除非必要，不跟美国采购军事用。所以新加坡建国的时候，所有军装都是从英国跟以色列还有法国3个国家买。那么今天来讲呢，它所有的装备原则上来讲，除了空军以外，陆军跟海军的装备大概也都是从欧洲引进，要么是他们自己制造。它基本上以外对美国是盛行的，他认为说这个必要是非必要不跟美国购买军事装备。这个左边这个是新加坡自制的这个这个步兵战斗车。那新加坡是一个城市国家大家以为新加坡没有重工业可是李光认为说非常不行这个东西虽然军队只有5万要自制到这个是完全对他们来讲就是根本匪夷所思的事情因为就觉得说这个国内市场那么小这个怎么会符合经济的规模？李光说不行这个为了国家的长治久安跟经济工业的发展自制到所以呢自制的这个装甲战斗车，这个是轮型装甲车。大家可以想象台北市自制台北市警察局这种装备，不可能想，这种完全是不可能存在我们的这个思考当中。甚至说国军原则上来讲，每次就是国防部在推动自治的时候国军经常都说我们国军数量太少所以呢没有这个市场太小，成本太高所以国军基本上都是外购但是新加坡这个比我们还要小大家知道它自制的这个装甲车
然后这个是他们自制的大炮，它其实它非常重视陆军，所以它自制大炮。这个中华民国目前来讲没有自制大炮，所以我们现在使用的主要火炮，除了自走炮之外，都还是二次大战的时候美国这个运用的装备。可是新加坡觉得这样也不行，所以自制大炮，这个是非常罕见。我那时候也吓一跳，说你们正在自制大炮，说对了，这个是相当罕见的。然后这个是他们自制的机关枪跟步枪，这种步枪在那个《行军日记》这个电影里面有出现过，这是他们自制的。那这种步枪，我觉得是这样讲，因为他为什么是步枪？就是说因为他考虑到就是说新加坡的人身高普遍是比较没有像美国那么高，所以如果你跟这些美国家国要采购步枪支的话，那可能就是适应美国人的体型不见得符合新加坡士兵的要求，所以他自己设计的步枪就考虑到这个新加坡人的这个身高手长建立了他们自己的人体资料库然后呢自制他们的装备。然后左边这一艘是现在他们海军的主力战舰，这个是从法国购买设计图，然后在新加坡建造，大家就想象说这个城市国家自己在建造军舰，然后这种军舰就是拉法叶级，这个中华民国也跟法国采购拉法叶级，那我们采购6艘，那么新加坡也采购6艘，可是呢，中华民国采购拉法叶级是跟在法国建造全舰那样。就说全舰都在法国建造，然后呢，开回台湾来台湾安装武器装备。新加坡都不行，这样子所以呢，只有1艘在法国建造，其他5艘呢，新加坡邀请在新加坡本国建造这样。要新加坡自己的工程师、自己的工人这个建造，培养新加坡自己的造船能力。这个是当时这个李光耀跟李显龙傅作栋的坚持。那么后来法国就同意了。那么这艘是潜艇，这个是从瑞典购买的潜舰。那么新加坡现在有6艘潜艇。那么新加坡当时要建造潜艇的时候，李光耀又说，我们新加坡人要自己建造潜艇。那么瑞典认为说，因为新加坡是一个城市，怎么可能自己建造潜艇？而且基本上新加坡海军兵力不到1万人，基本上不是一个很大的，既然要自己建造潜艇，而李光耀就说基本上这件事情只有怎么做的问题，没有要不要做的问题。我觉得你们不要来跟我讲那么多啦，就是说这个还在那什么国造浪费成本，说万一扶不起来怎么办？这个问题不是你们要来跟我讲的，是你们要去解决的，大家知道吗？大概是这样子的意思。所以呢，新加坡呢，就跟瑞典呢购买设计图，在新加坡建造潜艇，然后呢，加入了许多新加坡本身的修改，因为新加坡是热带海域，热带海域有很多跟北欧海域不同的水文跟地理的环境，所以呢，按照新加坡的要求进行修改，所以这个是新加坡的潜水艇。那么这个新加坡本来在1990年之前是1艘潜艇的，那个时候他们才觉得说，我们要开始来建造这个潜水艇的兵力。那么当时中华民国有4艘潜水艇，但是呢，这个截至今天为止中华民国有2艘潜水艇，那新加坡有6艘，大家知道吧？所以呢，这个就是这个怎么样经营一个国家，我觉得还是有蛮大的差异。那这2架是这个新加坡的主力战斗机这边这个是 H15，大家看到它有一个狮头的标志，这个 H16这个也有狮头的标志，这个是他们的这个因为新加坡这个就发现自己连这战机成本实在太大，所以呢还是跟美国购，而且原则上讲，欧洲现在比较不再制造战机，所以他就决定说还是跟美国购。那么新加坡空军每年呢都选派飞行员到美国跟美国空军一起接受训练，参加美国空军的对抗演习，所以呢在海湾战争、反恐战争，新加坡空军都参战。那么最近呢，这个新加坡呢，这个又宣布说要派遣这个空军支援美国对抗这个伊斯兰。因为新加坡空军，所以新加坡是一个城市国家，新加坡有9架空军加油机。就你从新加坡的一边战斗机从一边飞到另外一边，大概不用5分钟。那还包括起飞的时间。可是新加坡有9架加油机。那么为什么要采购加油机？就是说，李光耀说这个就是我们将来要跟其他国家进行军事合作，要让人家觉得我们有合作的本钱，愿意来跟我们合作
我们一定要有点东西可以拿得出去，大家知道吗？好，你基本上加油机这些东西哦，因为全世界除了美国之外，好，第二名的英国，好，扣掉中国跟俄罗斯数据不明以外，英国加油机只有23架，啊，那基本上啊，日本大概是接近20架，那么美国、韩国、新加坡基本上至少要建立9架，好，这样在美国这个从事全球的这种军事行动时候，好，可以我们就可以支援他们，好，我们就可以支援他们，而且好，我们这方面的实力呢，跟其他国家相比，是排在前列。啊，这个对我们国家的这种形成的帮助，啊，这个对这种国际地位，这个不只是有形的军事的价值。啊，所以呢，尽管说如果纯粹站在新加坡空军的立场的话，是不需要加油机。啊，他宁可就是说，啊，这个拿这个经费多买几架战斗机。啊，因为访问新加坡本土实在是不需要加油。啊，但是不需要空加油，就是啊，你光要是站在一个整体的这种国家领导人的这种国家战略的角度来做这个决定。好，然后呢，大家知道这右边这个是新加坡海军的徽章，大家看到说还是马来文，还是马来文，这个代表说啊，他们是一个这个马来文。然后这个人是谁呢？啊，这个人很妙，啊，这个人是新加坡前任的海军总长，啊，叫做黄永哲，啊，黄永哲。那么啊，他的这个在过去曾经有一个人在当市长说我们要推动汉语拼音，啊，因为呢中文字如果不用汉语拼音的话，外国人都看不懂，啊，所以现在台湾大概都是汉语，就是台北市都是汉语拼音，对不对？可是呢，新加坡基本在国际化程度应该不会输于台北，啊，他们的中文是采取怎样拼音？啊，他们是用福建话拼音，啊，比如黄永红的黄，黄那种拼音。好，在新加坡来讲，他们是这样拼的。好，比如说呢，啊，这个张这个当时呢，这个当市长的这位就说汉语拼音是国际常识，所有人都是学汉语拼音，所以张的话，汉语拼音是这样，大家知道吗？好，那中华民国原先采用的威妥玛式拼音是怎样？是这样。好，但是现在来讲。啊，台北市内所有的章就是这样，所以大家都用6章，捷运6章，你站就知道这章是这样。那新加坡章呢？对。拿到吗？啊，所以基本上来讲，大家有空可以到新加坡看，就发现台湾很多神都忘了。好，台湾是一个神话的国度。好，那么这个黄永红这本就说，它代表的是李光耀对于军人的态度。好，这个黄永红他是高中毕业之后就加入新加坡的部队，那是新加坡的部队，要读大学之前就要先这个先当兵，然后呢，他得到新加坡武装部队奖学金，就是非常优秀的人在军旅表现特别优异的人就可以得到武装部队奖学金。比如说他到牛津大学深造，深造是得到1级学位，就是 outstanding 得到1级学位，然后呢。回来之后呢，在部队继续发展，后来呢又得到武装部队研究奖学金，到哈佛得到公共行政的学习。就李光耀认为说军人呢基本上掌握了这么重要的装备，可以肩负保卫国家的重任。第二，我们一定要让最优秀的人当兵。那么我们是一个城市国家变成说武器要自己造，人才要跟国际接轨，知道吗？所以呢，优秀军人一定是培养他们。好，在大学阶段就到国外的顶尖大学，去学习顶尖的学术。但是有些地方是怎样，知道吗？人才是自己培养，武器要国外买，知道吗？这个是完全不一样的思维，完全不一样的思维。所以呢，新加坡所有现在将级上的人甚至是校级上的人通通几乎都是在国外的牛津、剑桥、斯坦福毕业。比如说武装部的奖励是给有这种机会让他们去公费留学。像比如说现在这个这个人叫黄永和，他是少将，就是海军总司令。那么他这个很妙，他现在是这个参谋长，他现在参谋长，他的哥哥呢，也是海军总长，现在是这个内部安全局局长。他的弟弟呢也是军人，现在是这个空军总长，就是空军总司令，因为他家一家本都是军人。然后他们兄弟3人弟弟是史丹佛毕业，也是武装部队奖，然后他哥哥是剑桥，弟弟是牛津，这是新加坡培养军事人员的概念。就是说你高中毕业就当兵，当得很优秀的话呢，
好，公费让你到国外的一流大学去，好，学习的不是军事，而是学习文职的东西，这是他们的特殊概念，就是到剑桥、牛津、斯坦福这些国家去留学，然后回来之后呢，再回到部队去，发展，然后一定程度之下呢，再选派到这个国外知名的大学去学这个得到硕士学位，这是新加坡培养军人的独特方式，这套是从以色列学的，它本身没有庞大的军事教育跟指挥战略体系，但是呢，这个大家最近都知道说国军这方面有些，那我看国军高级干部的培养绝对不一样，国军高级干部一定是这个从中正国防干部队学校，然后到三军官校，然后培养了之后呢，进入国军服役之后，再进入这个，比如说这个国防大学子参学院、国防大学兵学院，就我们在军事教育上都是完全在本国培养，跟外国接轨的机会非常强，更不会让他们到外国去接受文职的教育，可是李光认为说，这样不行，所以呢，所有的高级军官包括儿童显荣在内，都是这样的发展模式，就是说你在国内念到高中毕业之后就当兵。当完兵之后呢，如果当得很优秀的话，国家公费留学让你到国外，不是去学军事，而是去留学。回来之后再回到部队。他们的强调概念是这样的。所以呢，新加坡的军人有一个特色，就是说，第一个普遍在这个国家被视为是精英，因为他们的学历相当高。第二个就是说，一般来讲，英语能力就是绝对没有问题，这对他们对国外合作有很密切的这个帮助。他们在强调说，人才要去国外学习，武器要在这边生产。有些地方呢是武器一定要从国外购买，但是人才我们要自己培养。这个是截然不同的概念。那么行动党跟国民党的差异，那么李光耀在回国后不久，50年代就创立了人民行动党。那么行动党的党员数量只有1万，数量蛮少，不是很多。那么这个基本上来讲行动党成立基本上它不涉及政治以外的其他党，它就是专心从政就对了。那么基本上来讲分成普通党员跟干部党员。普通党员就是扎根基层，那么干部党员要由议员提名然后经过面谈，再由中执会任命，人数为5000名，这个跟共产党的架构有一点接近，是李光耀作为职业革命家的一个特色。但是呢，最后中央执行委员会基本上10几个人负责提名参选国会议员的人选，然后呢也制定国共政策的方针。那么因为新加坡是内阁制的，所以所有的部会首长都要是国会议员。那么新加坡的惯例说，一般来讲，总理之外下面大概有3个副总理，然后呢，通常第一副总理会兼国防部长，那国防部是首席部队，那么大概是这样。但是呢，跟有些地方不一样行动党不介入武装部队，不在武装部队里面设立党部，也不在武装部队里面这个传教，就是说吸收党，这个是绝对他们是不允许的。然后呢，也不介入学校教育，就是说学校教育基本上并不学有关行动党的。那么也不创造说，就说行动党是行动党，新加坡是新加坡，国徽、党徽、国歌、党歌，这些东西它是完全分开的。那么1991年呢，吴作栋担任总理的时候，宣布修改宪法。有些人有些地方人说宪法是国家根本大法，不可以随便修改。可是呢，新加坡作为这个一党统治的国家从建国到现在宪法修改了40次，宪法修改了40次，他们认为说这个不能这么这很奇怪。所以说1991年呢，当时就是宣布修宪，把总统改为全民直选，任期6年。现在新加坡总统是陈庆。陈庆的，那么而且呢规定不得有党籍的人参选，一定要没有党员身，必须要有无党籍的人去参选。那么详有就是说对于政府预算案跟国家储备金必须要有这个，就说这个是由全民选出来，就是政府预算案最后他不同意是不行。那么第二个就是重要的政府人事任命必须由他同意。
然后呢监督保障政府重要的法律。当时呢特别针对李光耀量身打造的总统选举法，就是规定无党籍人士不得参选。那李光耀一直到2015年3月23号，都还是人民行动党籍的国会议员拿到，他都一直是国会议员拿到，就是一直选，每次选举他都出来参选拿到嘛，所以呢这个并没有说他后来来了，他只是不当总理，他还是国会议员拿到，所以基本上特殊进入这一条就等于是排除了李光耀参选总统，然后呢把许多权利从总理的手上交给总统，这个是新加坡政治一个非常独特的地方。然后呢，在1990年在总统选举之前就先宣布说总统可以提名的叫做 nominated members of parliament， 这什么人呢？就是说这个国会议长可以主持一个特许的委员会推荐杰出的公众人物，基本上呢有9个人，这9个人呢就是提名就可以直接担任国会议员拿到，不用选，不用选，由这个国会议长遴选，经过总统同意，总统议案都同意，这个不用选的议员，最多9名。这9个人也规定不得有任何的党籍，不得有任何的党籍。那么这些官选议员除了宪法修正案，有关于公共基金的动议这个政府不信任案、总统罢免案这4种案因为他们不是用选，所以这种案是不能投票，但是他们可以参与讨论。其他所有的提案、所有的议案，他们都可以参与讨论。这是一个官选的议员，这个是一个蛮妙的一个模式这个全世界目前好像也只有新加坡有，就是一种这种选举精英或者一些人来担选议员的态度。那么最后就是说新加坡的制度跟台湾的一些差异，我觉得就到底为什么他们会有这些制度？我个人有个直接的感觉，就是说李光耀本人固然可能对民主的思想有很大的他自己的想法，就说他推动的实际上他自己也承认那个并不是真正西方的民主制度。但是呢，我认为他所有的这些制度跟基本观念建立完全的原因在说他认为新加坡不是一个外国，他所建立的政府、建立的这个国家是本土政府，所以呢，你不需要担心把国家资源训练不同种族的精英，你不需要担心这件事情。但对于一些外来政权地区的话，对于不管是军事的训练也好，不管是精英的培育好，就会有分因为他不能把权力交给多数人，会动摇他的基础。所以新加坡200多年来被英国统治，绝对数量很少，因为他不要分文纲，因为这样有风险但是呢，我认为他之所以进步，或者是被大家承认，就最重要就是他是一个本土，所以国家资源还是放到这些本土人身上，而不是在维持他要去其他的统治的神话也好，或者是国家以外的人的利益，或者是国家以外的土地的诉求，我认为他通通都不需要去想这个问题。换句话说呢，以前呢就有人问我说，为什么新加坡呢这个强调军火要自治？因为军火自治的话，整体的本土的工业就会带起来。可是呢，有些地区我没有特别说某个地区，有些地区呢，为什么不强调国防自治？因为你如果要强调国防自治的话，你势必要动员许多本土的人才来从事国防。那么你这些人才必须要有一定的水准，才办法研究出够水准的武器。那换句话说，你不可能偏重少数种族，然后得到这么多够水准的人才，因为人才的头脑是不见得会随着种族来分配的。因此呢，如果说你这个国家基本上如果某个地区如果强调国防自治的话，就是一个均衡发展所有族群的基本性。这对一些来自于少数人想要控制政权的地区是没有办法接受。所以呢，我认为说他之所以要搞那些武器之所以除了防卫国家以外，重点还就是在发展。那么李光耀呢，作为一个领导人，虽然备受批评，可是呢，他所有的家族包括他自己的兄弟姐妹，他的这个子孙这些人原则上就基本上
没有任何人有外国国籍。好，这个在新加坡是绝对不被允许，甚至连因为如果你有外国国籍，你的新加坡国民是没有。所以也就代表说呢，它基本上是要，就是说要求说这个国家既然建立好，就必须要大家跟这个国家共存共荣，甚至共存亡。我认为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好，那么今天呢就简单跟大家报告到这边。那